再过几天，12月18日就要举行公投了。台湾是在2004年举办了第一次公投，不过当时公投设定的门槛太高，即使投票结果同意票高于不同意票，也因为投票率没有过半会遭到否决。因此，立法院在2017年通过修法，将提案连数和通过门槛大幅降低，同时也将公投榜大选明文入法，打破鸟笼之后，2018年公投果然成了有史以来成案数最多的一次，而且是个公投案里有7个通过，但在这其中也造成了一些选务问题，于是公投法后来再修，改成了与大选脱钩。而在今年的4项公投提案中，由国民党立委江启臣发起的公投榜大选，提出的理由是公投榜大选可以提高投票率，同时降低行政成本。但是究竟公投榜不榜大选是否会影响民意的表达呢？而除了投票率，公投最大问题的关键又是什么？来看记者张小莹、周明文的观察报道。2017年，民进党主张公投榜大选，立法院修法通过。公民投票法修正通过。2018年，10个公投案榜9合1选举，投票大排长龙。赞成者多数，第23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2019年，公投法又再修，速战速决改成和大选脱钩。这位是谁？这位每一次发生事情，不管民国几年发生的事情，都叫他负责的马英九总统。来，总统好，总统好。我想到以前民进党推动公投的时候，最出力的人叫什么名字？各位知道吗？蔡同荣，他有一个绰号叫什么？蔡公投。现在又来了一位姓蔡的，把公投封杀了。前面的叫蔡公投，后面的叫做蔡沙头，对不对？欢迎我的老县长，最棒的行政院院长苏贞昌。战所坚强，强强强！我现在做记录了，咱们票来了，那一定跑不跑？来，4个不同意。以上出来投咱的同意票再过啊，500万是什么概念？你知无？选一个总统多少万票？这等于是总统大选呢，对不对？这是总统大选呢，所以你看小英自己跳出来，就马上跟你讲4个不同意了，有没有？这代表什么？代表他要跟人民对决。蔡英文这辈一点爱出来投票。由国民党立委江启臣领衔提出的公投第19案，主文是：你是否同意公投案公告成立后半年内，若该期间有全国性选举，公民投票应与该选举同日举行。理由是现行法专设公投日会降低投票率，过低的投票率，即使公投通过，结果也将缺乏代表性。2019年6月。民进党强行用多数暴力在立法院以临时会的方式来修改公投法，就是为了把公投跟大选脱钩。当时候我们的意见完全没有被采纳，那民进党甚至协商3个小时就要用直接表决的方式，最后也是用这样的方式通过。所以我们认为那是一个没有经过充分的立法讨论，仓促多数暴力通过的立法，这个违背了这个整个立法它应该有的一些民主过程，所以我主张应该恢复公投榜大选。公民投票法修正通过。2017年，民进党主导修法，将原本公投法规定公民投票得与全国性选举同日举行，改成应同日举行，将公投榜大选明文入法。
而在2019年公投法有修，明定公投自2021年起每两年一次，公投日定于8月第4个星期六。究竟为什么公投绑不绑大选这么重要？让民进党一修再修，面对质疑，他们的说法是：民主是一个动态进步的过程。我们的政党的名称叫做民主进步党。也许有很多人批评过去的时间点我们的主张，可是它其实是一个动态进步的过程。我们看到了这个，我们现在要提升民主，要深化民主的这个过程，我们需要做些什么事。那我们做出决定，我们希望它能够分开来。我们想要的民主是希望针对这个公投案的内容，能够有机会让大家在充分理解相关的资讯之后，做出你认为正确的判断，这个都会影响到国家未来发展的方向。民进党认为公投与大选分开，才能让民众针对公投议题充分理解、理性思考。拉群众，拉群众，顶一遍九合一选举造成很大的混乱，顶一道含人碰做伙，大家拢嘛咧讲选举，结果十个公道拢无时间讲啊。大家不知道你黑白灯，所以我说分开对公道的品质应该是比较好吧。我们要向前走，我们绝对不能走回头路。好，台湾向前走，好不好？好，拜托大家，多谢大家，谢谢，感谢，感谢大家副总统。大家看了电视以及手机都有看到我们有一个标准的手势，今天您刚前来练习这个手势好不好？四个不同意，我看保下起来，四个不同意，四个同意就是民意，四个同意就是民意。其实别讲那多啦，你们同不同意给民进党教训？同意。你们同不同意给民进党处罚？同意。就安尼嘛，对不对？内底什么内容无重要，还民进党歹看，对不对？对。好，四个都同意，台湾更美丽。四个都同意，惩罚骗子党，大家说对不对？公投大家庭。政党动员全力催票，公投当选战党，一样激情，同样热闹。即使今年公投没有绑大选，是否就有充足的事实资讯，不受政党绑架，让民众得以理性思考判断呢？我自己是不会去听以政党为主 的那些发表，对，我会自己去找资料去看。我觉得公投它是比较属于民生，不是被政党政治给绑住了一个投票的议题，所以我觉得如果绑到大选会被政党的意识给绑住，所以我是投不同意。光是正反方的这些论述其实都有政治意义在里面，反而就是说纯粹回归到科学上面的讨论反而是越来越少。所以我们现在的一个最大问题是公民投票不单纯，公民投票不单纯的缘故就是因为它是一个政党的竞争的一个延续。所以我自己的立场啊，我会认为说要把公投跟选举拆开的部分才有办法纯化这个公民投票。大家晚安，大家好，四个都同意台湾会更美丽，大家说对不对？公投跟大选做一天，省钱搁省工，公投甲大选做一工，省钱搁省工，大家讲对不对？这么简单的道理嘛，国外民主国家拢同款，顶回公投输了，所以输掉变倒，伊就要改变。咱这回用民意甲改倒转来，甲变过，好不好？依据提案方理由，公投绑大选除了可提高投票率，也能大幅降低行政成本。不过公投难道只是个简单的是非题吗？做出一个行政政策的结论这件事情，我们要不要顾那个品质？
那这个如果我们多付出了一些成本，但是可以能够取得更好的公共政策的品质，这件事情究竟是不是我们需要的？公投法规定，投票结果有效同意票数要多于不同意票，且有效同意票达投票权人总额四分之一以上即为通过。以今年初步估算，通过门槛大约要498万票。如果说在这个门槛没有改变的情况之下，公投跟大选分开来，其实我们等于就是把公投这个重要的工具给堵上了，它就变成形成趋势。所以在这边我们要呼吁，就是说在制度门槛没有改变之前，公投跟大选还是应该要绑在一起的，给你们的未来参考一下，了解一下公投，你们以后也都会有公投啊。12月18日，四大公投倒数，议题涵盖食安、环境、能源及公投机制。蓝绿黄白四大政党各自表态，民进党四个不同意，国民党四个同意，时代力量三好一坏，而民众党则是两好两坏。当然，既然是民众对公共政策，这个政策要想要自己直接诉诸直接的民意作为主张。那当然这件事也是应该要给民众比较有审慎而且比较少干扰的环境下来做判断。那但是如果说他混在跟人之后，非常容易就是受到这个选人啊、选党啊、这些影响，那最后也对于这个事情本身、公共政策本身就失焦，所以这个才也可能是会是一个大问题。所以我们原来的还是比较倾向于就是说把它脱钩是比较好的方式。依据台湾的公投，政府必须对通过的内容做必要处置，而全国性公投事项适用于法律之复决、立法原则之创制以及重大政策之创制或复决，其中又以法律之复决的效力最明确。公投通过，原法律就会在公告后第三日失其效力。2018年公投属法律之复决的以核养绿案。公投过关，经济部也公告废除电业法第95条第一项。公投结果对政府具有约束力，政府对通过内容负有义务。我们大家都在炒短线，一个公投提案到要投票，可能短短的200多天，在瑞士平均是4年。我并不认为说这个合并或分开举行是绝对的关键，说一定怎么样就一定要合并或一定要分开。会怎么？我觉得关键其实是在于说，我们要想清楚说，我们的整个制度怎么样设计？你可以看看瑞士的案例，这个是护理师的这个权益需要保障的部分。他长达4年时间，他经过了，其实政府有提出他的对案，他对案不是说我否决你的这个保障，政府说好，我同意你护理师应该要保障，但是我可以提出一个不同的方式。他们就会这样来回的交锋，以及政府是提出具体的对案。公投要辩论，民主不能混。从提案经审议再到投票，台湾在公共讨论过程太仓促，也缺乏审议机制，其产生结果争议性也大。像2018年的公投大战，反同团体提出，你是否同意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定在一男一女的结合？公投过关，但其实2017年大法官会议作出释字第748号，已明白宣告现行民法没有保障同婚自由，实属违宪。瑞士经常公投，但是他的公投都是跟大选分开来的。然后在欧洲，他们台湾之前也有学者有研究，欧洲他可能那个常态就是他要分开来，他们觉得公民投票跟代议选举要分开，这是欧洲的常态。但是在美国，它是完全又不一样的一个思维，所以美国有公投的州，大概18、19、20几、20个州有，但它大部分的州，它会要求，大概有17、18个州，就会要求说公投要与他们的 general election 大选合并举行，没有哪一个制度必然优越于哪一个制度，比较大的问题反而是在于说，我们对于一项公投提案，它适不适合做公民投票，会不会有什么样的问题？我们的那个事前的审议其实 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公投是直接民权，学者认为重点不是绑不绑大选。台湾从2004年第一次举行公投，最大问题关键是在如何避免让公投成为被操控的工具。
你在仓促审议的情况下通过的一个提案，然后你要给他很强的效果，我个人觉得这在制度设计上是一个会是一个灾难。我也参加过这个公投提案的几场听证，但我们的听证我们现在都是聚焦于说它到底符不符合那些规定，公民投票法规定 的一些要求。我们其实没有进一步去讨论说它的政策妥当性，它是不是一个好的政策。林靖怡，靖怡，靖怡，靖怡。所有两边的争执啊，你会发现大家真在意的不是公投本身，大家在意的是选举，所以才会变成公投法。你这样，你想这样子修，他想那样子修的问题，并不是在意这个公投制度要发展成怎样是比较好，而是在意说对自己的选举怎样是比较好的制度。希望在大家的同意之下，再把它恢复成公投绑大选，让我们省时、省力、省钱，又提高效率。那在这个成案的实案里面呢，总共高达527万的人的这个联署人，最后呢有109万人是不符合这个审查的规定，而这些审查都是我们基层的同仁一笔一笔的审查。公投每一项议题都攸关台湾未来，往往不是简单是非题，而是如何权衡在不同面向考量下所投下的选择，也唯有理性对话，才能真正实现公投的真谛。民主的历程在每一次的选举中呈现学习与演化的成果，台湾公投的成熟与否也在每一次的经验累积中不断前行中。现在先休息一会儿，马上回来。